开始。他拍照了，开始拍了。那我刚刚在讲有拍吗？完全没有。现在可以拍了。好，那个我一样哦，挑几张图，然后帮各位加分，好不好？然后那个同学，因为拍照不知道你们拿手机在填问卷，你偶尔抬头看一下可以吗？你就拿个手机这样子 P 也可以，这样感觉好像有在上课，不然好像是老师纵容同学上课玩手机，这样对我蛮伤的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对，玉我谢谢你，继续。好对哦，好，那个我可以问一下，上一次讲到哪一张图？你们不会叫我做那个模型吗？做桥。对，做桥有做吗？有做的举手一下。我看是没人做了。啊，没关系，我等一下上课给你们一张纸啊。好，请问上一次我介绍到哪一张图？这看过了吗？啊，那应该从这边开始了。好，太快了。这个看过了吧？也没有。这张呢？这个没有。这也没有。这里有。我上次不是讲说这个是一个跨深度的制作那个什么？为什么我技术不良？有什么反应？好，这个它不是深度很深吗？然后它在里面做一件事情，就是你越到下面，事实上压力越大，知道吗？对，水越高，就是说我们游泳如果游泳50公尺，你耳朵受得了吗？你可能就快受不了，包括你手表，你手表上面有没有测一个那种压力的手表尺度？有啊，手表上啊，都有啊，我的手表有，我的手表是抗压50，所以飙到50公尺事实上是没有什么问题的，但再下去可能就承受不了。爆开吗？有可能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美人鱼。啊，美人鱼。这个。哇，电焊。电焊，这个跟我们上课有关吗？有关。没有。那为什么要讲？因为你们对这种比较有兴趣吧。就像这张图，请问你最先看到是这个还是这个波浪？波浪。因为习惯路。还是这个铁框？还是这个人？还是这个骷髅头？还是这边有4个什么不知道什么东西？还是这个人在拿戴耳机听音乐？还是这个人？好，请问一下，刚刚那张图总共有几个人？考试题目这一题50分。7个。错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因为他没有看到的，不，你那个重要。好像比较专注一点哦，这样好。你知道老师讲的目的吧？好，这个知道在哪里吗？每个月进驻。对啊，我上次有讲。在哪里？你刚刚说哪里？你怎么知道台中？台中歌剧院对，我等一下帮你加分啊，应该是27号吗？26号。我等一起加了，不然等下切换来切换去不太好。这个是做的模型的部分，等一下呢，我会给各位一个材料，一样会请各位做。那等一下我们制作的主要是2个一组，它一样会测重。这个东西是歌剧院，所以它是一个建筑的部分。我们上礼拜做是桥梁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这是要做那个，上礼拜做椅子，这里要做桥梁。这里啊，你注意看一下，这个地方它做了很多拱状，然后它靠这个去撑住它的重量。那你是说，老师，这个里面有柱子吗？你看得出来有柱子吗？有，它可能是在这里面的，但是你会发现它靠这个弧度对去撑整个的重量，但是撑得住吗？撑得住哦，因为它这里面你不太可能会有人开什么大型的机具进去嘛，不会，就人而已。按它去算它的承重重量，包括我们这间教室，这边教室你看得到有柱子吗？看得到啊。好，看得到。好，这边也是啊，这边要介绍一大堆，这个就是我刚刚讲那个抗压的拱度哦，所以它靠这个去撑它的力量。也就是说，你虽然是站在上面，但它的力量会被旁边均衡掉。那只是说我们可能不会讲那么多力学概念。那这个影片呢，我们先给各位看一下，好吧？
好，我等一下一起看好了，不然这样会花太久时间。哎，你会发现你们记错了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两位有看到吗？有看到吗？好，那这两位我们看一下。好，这个就是直接骂我的，有没有看到？上课蛮无聊，我想睡觉，可不可以不要回家？不想浪费时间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我不会扣他分数，我会加他分数。但是，难道老师上课真会让你这么无聊吗？像你了解讲意思吗？你要凭良心，好不好？然后它这个就是每个东西有点比例美感，然后应该非常的深奥。它是动手做，这个倒是有照没我的哦，因为自己太少做事需要加强。但是我是觉得说，你应该凭你的自己良心啊，到底付出多少哦？好，这样没问题吧？没有。然后这个一样，我不会扣成个的分数，我一样给他分数。他只是说我想知道一下你想的部分，好不好？这样了解吗？好，这个就先到这边了。我要给各位看那个影片，你可以边看的时候呢，边去想一下你要写的东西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先给各位看一个，这个。我说赶快开个声音给各位看一下。声音有出现吗？完全没有。好，这个看得出来，它是一个房子吗Nasze mocno okazuje się właśnie taki wpływ przed wynikiem, albo sam budynek zupełnie pozorny. O co chodzi? Już tłumaczę. Zasięcie się czuli wyżej, kiedy dom był zamknięty, jest zbiorem pasowo-mieszczalnym, takim krocuszkiem, ale 哦，它这个危险了，所以你会发现它的建筑就像这样。这样建筑你会想说，哇，这个如果夏天应该受不了，但是应该跟气候有关。我们直接看到后面啊。所以你会发现它是可以整个把整个空间怎样改变掉了哦，看得出来吗？它如果要隐秘的话，它可以全部都非常隐秘。如果说它不想要隐秘的话，事实上就可以改变哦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最后面的地方，所以你会发现它其实里面事实上采光非常好。它只是说它可以把整个建筑把它整个怎样更改掉。好，这是这一段的。那另外一个是时钟的哦。这看得出来吗？我就想说，看得出来吗？时钟变化哦。那它是一个电子科技在展览的时候，它把它弄成一个上面全部都是时钟，它只是说，你可以发现时钟的变化是如何哦，包括它可以按照韵律旋转，所以你会不会觉得这样是一个很有秩序的美感？那你让我蛮感动的，已经有超过一半同学非常专注了哦。你看出来它每个地方，它每个时钟是每个区域的时间点，它把它排在一起哦。它其实每一个就是事实上是它的结构了，就是说你可以发现我们现在，请问一下，现在东京快台湾多久？还是比较慢？快1个小时吧，快5个小时。1-2个小时。1个小时，对。啊，大陆嘞？中华慢2个小时吧。看在哪里？那印度嘞？至少慢西班牙5-6个小时以上。伦敦、英国哦，我们可能要找那对照表了。好，另外一个是这个哦，这是另外一个艺术家的啊。也就是说，能够更改你的一些想法，就是说你可以发现哦，它这个不是石膏，它的材质是纸，对，没错，非常好。它的纸是把它粘在一起，所以它全部把它粘在一起之后啊，这个石膏线你看过吗？它把它粘在一起，然后呢，
他再把外面的纸张呢，去把它怎样雕刻出石膏像出来，它就变成这样的，这位艺术家啊。我老实讲，跟各位讲的，你学那么多，唯一能够卖钱，大概就跟美术有关哦。你应该把它包装一下，像这张，这个你看得出来它是一个什么吗？像这边有没有？如果觉得展这个，那你就错了哦，他在展这种东西。然后重点是它全部盖了回去哦，就这样。我们之前不就给各位看过椅子吗？那个伸缩椅有没有？飞比椅有印象吗？粘贴5000张白纸，变成10块500的纸砖，再用电锯雕刻而成。它其实重点应该是在这一块了，就是说它是这样纸张雕刻的。人有固定对人的。哦，就像这样有没有？然后他把它的比例全部挖出来，再把它磨掉。这一块啊，好，然后这个是最近提到一个东西啊，我觉得跟结构有关哦，就隐形术的概念。这个我觉得在我们应该会出现的。我觉得那种数学公式这个时候才用得到，不然应该都用不太到。他做了一件事情。就像那个 Google 眼镜一样哦，透过这个眼镜看到的世界跟眼睛看到世界上是有差别的哦。就是说，为什么它可以避开这个眼睛的部分？它这个眼镜所是眼睛的部分，但是事实上它是存在的哦。你会发现它是要有差别的。那我会在思考几个问题啊，就是说中间的结构是不是有什么变化啊？好，我们还是一样回到这边的话，因为我赶快把这边讲完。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给各位做一些部分，好，就是这个也是哦。如果说椅子是说像这一种的，它是不是就有点像那个懒人椅一样，对不对？看得出来吗？那我才很想听各位讲解，请问一下，这一个它是根据什么概念把它做出来？狗骨头。骷髅头。狗骨头。狗骨头啊，对，这个呢？这个稳吗？那个，怎么说？如何稳呢？可以做。做上面吗？下面可不可以做？可以啊。下面给谁做？婴儿做。给我做。小朋友做。那这个呢？这个很像骨头卷的，这样会不会浪费材料？不会啊。因为这边用得到吗？用得到啊。如果说我从这一块一直到这边都把它剪掉的话，请问一下，它会影响到整张椅子的结构吗？会啊。会。怎么说？它不稳啊。啊？后面是用2边站。后面是用2边站的。可是你会发现这里的力量只有到这边支撑而已啊。但是我现在说这一块这一距离把它剪掉，会不会影响到它的承重重量？没做过是这样。先跟我讲意思啊。像这个也是，这个就是刚刚那个大椅子嘛，那个大椅子就是这一个嘛，就很像这种感觉。那我们再思考几个问题，就是说，你等一下要做的是有什么样的部分？这个地方有去过吗？教堂。有空去看一下，这个不错哦。刚刚附近有很多那种景点可以去看，它全部都是用纸张做出来的教堂。好，这个雨伞刚好看过嘛，对，它那个日本人做的雨伞，它是像这样。不要笑，它那个撑出来，它会水会洒到自己吗？完全不会，它是往外洒的。我雨伞是往下收，对不对？这雨伞是怎样？往上收的。它收好之后，你是把雨水倒掉。你说，老师，那里面的骨头不是会生锈吗？不好意思，它里面不是用铁做的，不会没有生锈的问题。啊？这个塑胶，但那个比塑胶好一点，像塑钢之类的。如果你的汤匙有没有？你的汤匙不是，如果不是用不锈钢，你会吃之后下礼拜在哪里用的时候它生锈了。这个是从不同角度去看。如果说我今天从另外一个角度看的话，事实上就是不一样的变化。但是我从那个角度看，它就是一个变化。它跟结构有关系哦，它会改变结构的思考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你会不会想看看会不会有不一样的变化，然后它的变化是改变的？这个就刚刚那个哦，因为我把它
这样比较舒服哦。就是刚刚上完体课在做这个哦，这是刚刚那个建筑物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你把它改变之后，它就变成这样子，看得出来吗？好，这个也是的哦，包括这个也是的。如果说你的建筑物像这样子的话，它会有什么变化？东西真的是接触不了。很快做的。好，这个是这里啊，你注意看一下，它这边看过去几乎没有一个支撑点，但是它是撑得起来，看得出来吗？好，看得出来，对不对？这刚刚那个枪的哦，我就快速把它讲一下。你等一下做了桥梁啊，请你去思考一下，就是怎么把它完成它的变化，好不好？那现在的时间呢，我就一样要给各位了。然后帮忙一下，30号，帮我拿后面的纸好不好？有颜色的纸，那个2个人2张纸，然后请你要做出一个对那个，这整叠包过来啊。